3、2、1，请进来。哇！评审一致给予高分，对参与者所准备的美食给出了高度的评价。这一场有别以往的烹饪联谊活动，参与者都是来自吉隆坡慈济大学社会教育推广中心全植物性饮食烹饪班的学生。所以我们就是没有油，没有糖，没有盐。这两年来呢，因为健康挑战21是用健康的角度去推广素食哦，所以呢，而健康的本身呢，就是很多人很切身关心的事情，所以引起大家的这个注意，然后也很多人去尝试，而且还很明显的去改善这个健康。通过正确的饮食料理，用无痛的方式来改善身体健康的问题。根据健康挑战21天团队的数据显示，过去两年，有大约90%的参与者改善了体重、高胆固醇、高血糖和高血压等问题。在这21天里面，我是自己煮了。哎，原来植物性的东西的食物是很好吃的，还要比我们的那些重调味料的更加吃得很安心啊。今天可以吃番薯，可以吃番薯，可以吃山药。今天我们是用番薯。其中一支参赛队伍以马来西亚人熟悉的扁豆制成煎饼，料理方法简单易学，营养均衡，获得评审们的青睐，夺得全场最高分。幕后智囊是长居在澳洲推动营养医学的林志倩博士，发现在家准备健康料理的另一项好处。因为我爸爸呢，我发现他早餐他很喜欢去茶餐吃，就跟爸爸说，爸爸你要不要也做一份给你吃，他就很常都会跟我跟妈妈坐下来一起吃早餐。不只是一个健康的就是一餐，我觉得还是把很多的这种幸福感带到我们的就是家庭里面。十月份慈济启动的最新一轮健康挑战21天，全球18个国家共有2600多位参与者，借由专业营养师团队规划的无晚餐配送，或是在家依照全植物性饮食的菜单来料理，一同吃出健康实惠活力。麦大爱何永康谢爱芬吉隆坡报道。